好了，我们现在来到的是肖央老师的书房。哇，而且好高哦，有一点像艺术馆或者博物馆的感觉。我们一起来看一下吧。我们先看一下这个大的柜子上面，每一个格子都放了一些非常非常精致和非常有设计感的艺术品，还有一些感觉是用来收藏的书籍。这个画是画的吗？因为它的材质有点像是绣上去的。绣和画厉害那个都有哦。我们直接走到这边，其实能看到一些跟健身有关的东西。这是一个很大的瑜伽垫，这个是我们健身用的滚轮，是怎么用的？放松肌肉有用过。然后很多人都会想要拥有的筋膜枪，这很受欢迎哎。对啊，我听说效果很好。哎，别啊！难道希望老师不经常用这些东西吗？按理说应该有电的，所以通过这个区域的摆放整齐的这些用品，我们可以看出来，其实肖央老师是一个非常爱锻炼身体、爱健身的人，还是非常有艺术感的玻璃柜。我们看看里面有什么吧。就是一些现在很多养生都会用的保健品，长得最格格不入的是这个东西，这上面写的字是仙骨水。什么东西？什么水？仙骨水，泰国买的，就它会喷那个，有时候你肌肉酸痛它会有用。活血化瘀，消肿止痛，祛风散寒，关节增生，跌打损伤，肌瘀肿痛，腰肢麻木，风湿骨痛，有明显的使用痕迹。难道肖央老师很需要这种东西吗？现在我来到的这个区域是全部放书的地方，我们看看肖央老师平时都看哪一些类型的书吧。有杜登德汉大词典，哦，德语和汉语的词典。这是我太太的书。莎士比亚全集。肖央老师看的书的种类真的是特别齐全，而且每一个领域好像都有他所准备的书，看来肖央老师真的是下了不少功夫。对于我来说，我最好奇的东西应该是肖央老师的吉他。我们听到的老男孩，我们听到的小苹果，我们听到的父亲，可能都是从这把吉他里创作出来的。哇，这可以拿出来吗？哇，金曲的味道。我也是摸过筷子兄弟吉他的人。口型对上了，那是我挺可爱的哈。思念深深爱着的人啊，到底我该如何表达？我都尴尬了。我真是中华曲库，当然是因为老师的歌写得好。书桌上摆了一幅素描的画，上面写的日期是1997年9月12号。哇，这幅画肯定是对于肖央老师来说是一幅很重要的作品。你今天来的目的呢，是要找到肖央老师中年危机的证据。难道画画和写书法也是在自己压力大的时候放松自己心情的一种方法吗？这边放的是中国首届短片奥斯卡最佳男主角奖。哇，像我知道肖央老师是一个非常想成为一名优秀导演的老师，他却拿了男主角的奖，真的是很了不起的一件事儿。得的第一个奖。第二个奖是 AMA。 哇，这是非常非常厉害的一个奖，上面写的是 Favorite Music in China， 在中国最最最受欢迎的歌曲，然后小苹果。然后我们看下一个是电影频道传媒大奖，哦，是有关电影类的奖。然后在这些奖杯的下面又有一些我发现的比较特别的书，我们一起来看一下。我们找一下这些书的关键词。焦虑，你好焦虑分子，你所烦恼的事有90%都不会发生，终结疲惫的自疗启示录。哦，其实这边放了很多
心理学有关焦虑方面的书籍。难道肖勇老师到了这个年纪会有很多不开心的事，很多烦恼的事吗？